话说多了，谁还没个嘴瓢的时候？法海，对，翻海，法海，法海，法海，翻憨，法海，风凤，法海，风哈，法海，掰哈，法海，风海，法海，风汉，你爱叫什么叫什么吧你。不要尝试纠正嘴瓢了的人。那可知道吗？你嘴有裤衩的，你看，撸还真有。哎，两边都不容易。生俩，医学上有一个名词叫卵生，卵卵生。不知道哪位您是学医的？他这个医学上，哎，你妈才下蛋，这跟下蛋有关系吗？还有什么叫卵生？你下蛋干嘛呀？你是卵生吗？这不是卵生？你是北京人吗？我是北京人。卵生人，俩人闹生一模一样，卵生一样吗？那叫卵生，卵。乌鸦轮没学问就在这儿了吧？我没学问。当年上在学校学习的时候，你都学什么了？反正跟您不是同学。不过小月月是借着嘴瓢在骂人呢。孙宅，嗯，这不是孙宅吗？我跟你说，这个孙宅，我抽你我！你抽我干什么？你当我听不出来呢？大舌头骂街，孙子骂不清楚叫孙宅。